奈喝绝灵大奈加珍珠，嗯，所以我想说，就是可惜没有喝到你请的饮料，这一杯还好，135块还好，懂吗？看懂吗？听懂？就是我知道，就是一杯35块还好，可是如果要请很多人，35块是多的。黄秘书没得喝了，没有，因为我没有吃到，很乖。Hello 可爱保护队，谢谢傅伟送的 LOV， 我觉得你讲 LOV 就是 love 感觉就怪怪的、啊，念 LOV 好像比较好。你们要入境吗？今天是萨库拉组的雨林前辈陪我直播，嗨，我好怕你忘记我的名字。前辈们跟大家打声招呼，嗨大家，我是ナズミです。为什么叫ナズミ？这是我的日文名字。雨林，没有，男之名跟雨林没有任何关系。哦，真的，对，张雨，对，张雨林翻成日文是，不是？想太多，没有没有。我日文，我不会日文。雨林翻成日文是什么？你知道吗？是幽灵。幽灵也不错啊。Hello。文魔，有一开始我起身进场的时候，就是雨林前面就录音，然后请，对，然后我还以为他就是这样，说太直接了，对，超可爱，谢谢一层送的樱花雨，Hello Polo， 旅馆说今天的按铃改成讲说话就要亲一下，是文魔哎、欸欸，好像可以哦，可以、哦，然后等一下就是这边就满脸都是唇印的唇印，什么啦？有雨林看来不能聊你，臭西兰，为什么？抽袭来，没关系，你不要。钢铁灵魂乐团加油！哦，对，等一下我直播完乐团会直播。对，我要为前辈吃泡芙。为前辈吃泡芙。好。啊。Hello， 啊，这怎么念啊？旁边有个水，然后有阿元吗？应该吧。Hello。哎，人家都是黄勾勾，可是你不会念他的名字，真的。黄勾勾什么？就是那个勾勾后面的勾勾有黄勾勾、蓝勾勾什么的，就是他们进来的次数，到了一定的次数就会变色，懂吗？哦，一晨说前辈好可爱，谢谢。他这样跟阿雄刚刚在一起脸很大，嗯，就是我有吗？比较对啊，还好。李诗雅早上还说猜你会迟到。6:30是我第一个时间，然后我还迟到。我刚刚到处跑，延长线，快点快点！还知道不说，原来我也是黄狗狗，所以粉丝知道自己是黄狗狗，知道自己也看得到。明明还没记住粉丝的名字，没有，我没有记得，没有，那是我不会念。每一场都有来，每一场，是固定对。而且他们一定要每一场都有来，才不会断。进来次数会变色。对。变色。比如说你今天开，然后明天也开，哦，后天也开，连续比如说10天，他们就会什么颜色的狗狗。哦。连续20天，他都有来的话，就是什么颜色的狗狗。Hello 九蛋 ，Hello， 来取简单一点，或是比较奇特的，比较好记。嗯。取什么？比如说叫玲玲，然后玲玲就是蛮好。一开始我觉得玲玲就是很怂的名字，可是好像也只能叫玲玲，就也没有什么。因为一开始我的英文名字是Mina，Mina 真的假的？对，然后尴尬，对，直接撞名哎。那我英文名怎么办？那什么？那叫什么 Misa 吗？还是什么 Lisa 吗？嗯，我觉得好笑。不过玲玲蛮好记的，玲玲就玲玲好。我们是两个玲玲哎。哎，雨林，然后对啊，两位都很可爱，谢谢。Mina 团里面有三个 Mina， 为什么团里面有三个 Mina？ 还有谁是 Mina？ 我有印象，可是我忘记是谁了。Mina 这名字是很多人取。对啊 ，Mina 是什么菜市场？什么是这样讲吗？哎，怎么掉掉？我还哦可以，赵明博，两位合起来应该怎么叫？就叫玲玲啊，雨林玩，就是玲就叫玲玲啊，就是只是玲不同名字。
我觉得近视看不到留言。真的假的？对。啊，真的假的？我看到哎、欸。两位妹妹晚安。Hello, 晚安。大家晚安。哎、欸，我们两个最喜欢吃妹妹。对。啊、哦。我们刚刚开播前在讨论年纪的问题。哦，就是我以为云前辈就是16、17岁，嗯、而且他跟我差不多年，就是差不多就是15岁。然后我忘记他15岁，你知道吗？然后就我们好像差不多大。然后就哦，我16岁，就是他，我后来才知道高二，然后高一。对。Hello，Hello 草莓酱 ，Hello 大家。双灵合体。今天邀请前辈。对，我们不同组，之前都是二期生啊，或是 Daisy, 或是 Daisy 型，然后。就是换成萨库拉族的，对，就是我云林前面就是那时候好像就看到我在找人陪我直播，他就说，哎、欸，是直播什么直播？嗯、然后我就说4月30嘛，然后说我可以，我说、啊、谢谢前辈，太感动。想说反正没事情。谢谢爱哲子的阿哲送的木宝箱，还有康乃馨。对，你的字好小啊，我待会下播帮你调。你知道可以调吗？你要不要？你是不是有点？怎么了？你想用我的手机看是不是？你要看留言。好好啊。那我用我的手机开。耶！对，8点会有官方表演，大家看完他的直播，然后再一起去看官方的直播。耶！很棒。一个会开车，另一个不会开车。我不会开车，他们都说我会开车，可都是我会开车。哦，乖。我不要欺负他，什么组合啦？不会啊，好好笑。我又不会开车，我不会开车，没事的。哎，卢卡也在直播哎。对呀、啊，我们两个都在直播。这是什么台了？什么台？什么台？就是武汉前辈的台。我还是。嗯，对啊，什么意思？可是我觉得这样好怪，然后就把它拉到后面，然后把这放进去。这样蛮好看的、啊，还不错，蛮像什么景点之类的吗？对，嗨狗狗，谢谢。为什么他的脸是这个啊？什么？哦，白眼。谢谢白眼送的樱花雨。Hello。雨林，你还用自己的账号进来？对啊，我。对啊，嗨，大家，你可以看吗？你看是不是很大？有没有？啊，对啊，为什么这样？对啊，你要看的话，你可以从这边看。那我看你的这边，你看哪有啊？因为他是主要的，好吗？他是主角，我现在是就是来陪他的，所以不要着急。同步。不会，好服没有人脸大，奇奇怪怪。要喝吗？你是很爱喝手摇饮料。我跟你讲，我有听说过，就是好像是 Daisy 主人在讲吧。嗯，他说我没有讲错话，我没有讲错话，就是他说云前辈很爱喝饮料，然后我说他喝绿茶加珍珠，这是事实，没错。是吗？对，今天也是绿茶加珍珠，你想看吗？我也很喜欢喝绿茶加珍珠，我也很喜欢喝綠茶，真的假的？而且我也喜欢，就是饮料里，所有饮料里面就是。几乎一定叫要加珍珠。天哪，我们两个是同号哎！我可能喝多多绿加珍珠，就是要加珍珠。对，一定要加珍珠。没、嗯，先我饮料就没有珍珠，我就不喝了。对，就是很有嚼劲，就是你可能无聊说这样。对，我就很兴奋，很棒。而且配那个芭乐，我就哦。芭乐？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我喜欢吃芭乐，然后粉丝们都知道我喜欢吃芭乐。然后是因为珍珠芭乐，每次我在直播的时候都很常吃芭乐。是，芭乐很好吃，芭乐是干炒芭乐。哦，哎、欸，我喜欢吃心是就是脆脆的。你能想象是一整天放，就是对吧？上完课，嗯，然后放在家很累，很累，然后就吃东西，很幸福的感觉，你们能想象吗？真的很棒。两个搭档叫珍珠姐妹。天哪！可以可以。哇，意外！真的绿茶真的，哇！我之前超爱喝绿茶珍珠。嗯，我也是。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它有神奇魔力，我们要配芭乐一起咬，怪怪怪怪，不行不行，美玲聊吃的就嗨起来了，对，真的哎、欸，很棒哎、欸，就是我
是那种会就是很想赶快回家买东西吃的那种人，嗯、可是我都吃胖，白的很瘦，有一点，就是，就是我觉得有点可怕，就是、嗯、就是我想吃胖但吃不胖那种感觉就。好，你不要再说这个话题，有点伤心。是一层瘦的果。可是你真的蛮瘦的。如果他不会开车，雨林你就、哎、对不起，雨林你就不用在这边帮忙踩刹车了，还是要顾一下。可以的。你们一起出去，我看不用一周就能参加停六十。没有好吗？我们两个体重加起来六十啊。差不多了。没关系，没关系，六十。加六十几啊？这嘛，看看。他找的，这个红包我没钱啊，不好意思。有，什么？有猫咪叫声？有吗？有耳朵？怎么？有吗？有吗？外面没有猫咪呢。我希望外面有猫咪，蛮希望的。猫咪，我会怕，你会怕狗？不会，我家有养狗。为什么不会怕狗？啊？为什么不怕？我会怕狗。真的假的？对，因为我觉得就是汪汪汪，然后就跑过来，怕它咬我。哦，那你不能跟我家的狗玩，它会这样子。他就是那样。我怕狗，就是从那边要咬，嗯、会我怕。你有被狗追过吗？有，就不喜欢。哦，那你有答应他吗？哦哦，我听懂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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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听懂了。好好笑，他刚刚傻眼看我，什么东西？然后说他刚刚说你有被狗追过吗？我说有，他说、哦、那你有答应他吗？啊，答应狗什么？好好笑。雨林模仿一下 ，B B 下下看玲玲。他说他讲，就这样。想到 B B 哦，好可爱哦 ，B B。没人丢红包，我要怎么送礼物给玲玲？什么叫没人丢红包？你知道有红包吗？这种东西，啊，就大家可以抢红包， oh. 然后就会有钱，哦、oh. ，就会有浪花，哦、oh. ，自己丢啊，自己抢，自己丢，自己抢，自找自己，好好笑。很棒，我们今天要干嘛呢？玩游戏。你想玩什么？我们要哦，星之冠。哦，谢谢。我也喜欢星之冠。我也喜欢星之冠，原因是因为它这个就是特效，就是这种很漂亮星星，对，然后冠就是皇冠，然后还有腮红，我就很喜欢星之冠。我也是，而且星之冠很棒，星之冠可以换奖励，你知道吗？我不知道，我没有，我对浪漫粉礼物不熟，可是、哦、可是。对，只是因为浪漫服它可以对太多那个，对，没关系，你可以慢慢熟悉新的，很棒，用过吗？有，哎、欸，我新的哎，对啊，我想用什么？你是真的很喜欢这样气质的东西，可是我很强，就是虽然我喜欢，但是虽然我很强，可是我喜欢气质有美感的东西，就是那种。气质就是，可是我又蛮喜欢黑色的，嗯，就是、有我看得出来，就是我有很常来公司都穿黑色，嗯，很酷哎，因为比较好搭，嗯，对，我也觉得黑色很棒，黑色是万，可是前面感觉都是穿那种五彩缤纷的红橙黄绿蓝靛，没有前面不强，前面真的不强，其实我蛮强。其实你还没看到那面，怎么这样？哎，你们学校可以涂指甲油。对，好可爱。可是我们学校就是不能带任何东西。啊。而且我们学校有12个教官。哇哦！他们在12个教官在冲业绩，你能想象吗？每一层楼都有好几个教官在那边。我们有中全，就是一打钟就要回教室，没有回教室的话就被记。嗯。然后迟到要站勤学，勤学就是罚站，要站一节课。想看到看到我的表情吗？还有，哦，不能染头发、烫头发，然后银眼也不能戴哦。那个好像蛮正常的，只是12个教官我没遇过。真的假的？真的12个，好像又多了几个。哇、wow. ！就是可能因为我们学校要么太大，要么就是嗯需要被管，我不知道。哦，哇哦，12个教官。你们有没有吓到12个教官、嗯？那不就常跟教官玩？就是有几次，就是我迟，因为我是蛮常迟到的那种。然后有一次我去学校迟到，然后刚开学嘛，很常迟到，我就被教官约谈。我说我乐玲
才刚开始我就被坑定了。你真的很尴尬哎、欸。他说什么你知道吗？他说你为什么要一直迟到？你可以利用暂停时间来去约会啊。他一直叫我不要迟到，是不要迟到。雨林在。等一下，等一下，那个我知道。等一下，雨林在玲玲学校一天会有几个警告？哎、欸，什么意思？没有，雨林，我枪管很乖，雨林这边很乖。我现在已经什么意思？很可怕，就是要在就是，其实我觉得高中蛮难混的，其实。嗯、看一下，不要念出来哦，懂吗？我知道，我知道，可是我不知道，你知道、哦、要什么？发明呢？淡季的哦，哎、欸，吓死我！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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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应该弄好了吧？我的反应太真实了，是吗？好笑啊！刚刚那个，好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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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这台风哎，停停停，停下来，吃药，该吃药了，宝宝，该吃药。对，然后我们发现一件超好笑的事情，就是前辈刚刚不小心点到一个人，然后发现哎呦吓死我了，没有，不要这样子，没事的，过去了。谢谢保护在送的真情告白，你们怎么突然开始 cam 了？超级好笑，对，是拘束器。我还好像说前面的反应是哦，吓死我了。巧克力会越来越嗨，好像是我们会越来越亢奋，我们还，好好笑，我们在吃小泡芙，开分身真的假的？哦、oh, ，我看到了、欸，还有什么？等一下哦，等一下，没关系，我来帮你。大家想看我们玩什么游戏？比手画脚，或是什么？有吗？有想看我们玩？阿华的香港脚。我知道，等一下啊、哦。你昨天有这种情况吗？等一下哦。好了，好了，好了。谢谢陈家树的送的星送。嗯哼。你可以放歌吗？放歌。好啊。谢谢阿华送的掌声鼓励。他很多只你逼不完。他是有什么？他是有什么？就是他好无聊。那个先，逆比手画脚吗？想看那个是不是？可以啊，我猜。你知道逆比手画脚吗？逆比什么叫逆比手？就是比如说我跟你讲说脚抬起来，然后手伸出去，然后你要猜我在叫你做什么。哦、对，我们现在放音乐。你有什么喜欢听的？最近啊。嗯。什么呢？看看。我自己的歌。对，哎、欸、喂。Hello， 我知道要怎么踩刹车喽。我很痛啊。不要这样子嘛。什么、啊？我随便放了。我觉得云前面有点难控制我哎、欸。停不住。给他自己播，还是你会听什么什么语言的歌？说最中文的。好，这样可以吗？嗨哟，这你就是脚下，请下去。谁啊？我不知道。雨林亲他啦，亲一下，亲一下。不是点点我，我怕怎么了？突然，我怕点下直播全都这个。不会。还好吧，还好还好。没问题，我磨的口红是不会粘的，不会粘的，对，不会粘的。来来来，我们来玩游戏吗？他玩什么？他逆比手画脚。好啊，哎，谢谢保护队送的 Kiss 啾啾。啊，他不能关掉哦。不行吗？为什么梦水？哎。上次煮出新的就愿意怎么做？好好笑！哎，什么挑拨什么？
我就喜欢祖祖们。你不喜欢我？我没有，我没有。他说你喜欢祖祖，我就说哦，那你就喜欢祖祖啊，不喜欢我啊？不是，他是说你。哦，他说。是吧？西西他来检视我，这样没有迟到。我也可以喝一口你的。好啊，你传说，你都喝哪一个的？没有，我都就不一定，就是不一定。这样喝看，喝啊，是不是很棒？他的表情好好笑。微糖微冰，对，我都喝去冰，真的，我觉得还是要有一点冰比较好。微糖，我也喝微糖。可是有时候我会想喝再甜，可是我偶尔会无糖，我无糖或微糖。可是我觉得这家的珍珠没有很甜，对，所以要点微糖。有些时候饮料的珍珠是甜，所以就可以点无糖。对，像五十岚的那个四季春夏珍珠也就可以点无糖。哎、欸，你了解？天哪，我们因为很好喝，我觉得就是很多人都说喝所有饮料不好，可是我真的很难戒。可是我现在就改成说。喝茶，加珍珠，对。可是我有朋友在一些饮料店打工，他都说，可是他们都是真的是，他们其实真的是用煮的，嗯，对，什么意思？我说就是真的是用茶去就是泡的啊、然后真的是有用锅子去煮、对，所以我也没有说太放心，就我不是喝珍珠奶茶，可是珍珠奶茶其实也好，就只是单纯的奶茶加珍珠而已啊。这只是珍珠，可是可能就奶茶没有那么好吧。哦，就可以改成鲜奶茶，之类的。可是我反而不太喜欢喝鲜奶茶，加珍珠，就是我会头晕，有点想吐。就早餐店的我不行。
真的、啊？就是我要看，就是麦香我还可以接受，就是我会挑奶茶。嗯，而且我很喜欢喝那个麦香红茶，还有生活的红茶、哦嗯，红茶就是它不会很涩，可是就是很甜，就是嗯，还有冬瓜茶，我也很喜欢喝冬瓜茶，真的，冬瓜茶加珍珠没有错。嗯，你有喝过冬瓜茶鲜奶吗？听说蛮好喝的，就是有点像仙草冻。小晴很喜欢喝哦，嗯，你可以，如果你喜欢早餐店不是鲜，就早餐店的奶茶有种就让人喝的想吐，然后就要反。早餐店的不是鲜奶。就是早餐奶茶，我不鲜奶茶。原来玲玲喜欢甜的，其实也没有很喜欢甜，就是对啦，就是我想吃就是辣的、甜的、咸的，嗯，是炸的还好，嗯，不会长痘痘，是啊，就是我蛮怕长痘痘，就是可是你的皮肤很好哎、欸，就是看一下，看一下，我皮肤好，因为就是不常化妆。不常化妆加上体质，嗯，就是代谢比较快。哦，我这样好白。对啊。麦香不色呀、啊？什么叫麦香不色啊？哦，你说它的色是那个很色的那个色啊？什么意思？就是它的色是那个茶很色的那个色，每天都很白。其实我没有很白。那其实我是真的。可是为什么会这么白？我喜欢这边的光线。对，这里的光线很棒。难怪不需要用灯。就我不觉得我不需要太白，可是就不要太黑就好，就刚刚好。嗯。因为太白会变得有点太死白。对。刚刚好就好。偷袭准备。没有啦，你们一直说我要偷袭他们。为什么会喜欢亲别人？你问了我一个好问题，我竟然不知道怎么回答。可是，我听我不知道是谁想哦哦，昨天我就问，就是说为什么，嗯，就是雨林姐会喜欢亲别人、嗯，然后前面那个西雅婷说她可能是喜欢肢体接触吧。那什么意思？陈思雅乱讲话。没有啊，就觉得你们很可爱。他就说，就有些人就喜欢就是这种肢体接触，我就嗯，好像不是这个原因。就我觉得不是，因为我很爱我的成员们。嗯，那会去随便亲其他人吗？成员一半。嗯。哦，所以这我呢就仅止于 AKB48 TP。出去乱亲人也不太好吧？朋友同学。啊、哦，朋友同学会啊。哦。比如说我妈之类的。我不会亲人，可是。肢体接触。就是我才不是这样解释。就是用完就接，女生用完就接那个了，就是有点不是，已经不是。就是刹车，是不是应该停了？肢体接触有点不太，我也觉得不行，我也觉得不行。把我当完全排练，喂，诗雅姐姐，笑死，我无法接受。好了，就是可能亲这边还好，就是如果要就是我一开始想说你要怎样亲我，你想说什么？我没有想说什么、啊，百合。百合花，哦，没有啊，紧急刹车。哎，我们来玩游戏，为什么会放这首歌？这是什么？我不知道。怎么了？你听过吗？我听过，这首 MV 拍得很好。嗯。什么黑道老大爱上？是的。不知道。快点，我们已经七点了，我们来玩游戏吧。好。啊，我要玩什么？对啊，我要玩逆笔说话。好好好，你。那我们要这样成语吗？还是？应该不是，可能是一个项目之类的。干嘛？干嘛？怎么了？我也不知道，没事的，他真的
好好可怕，他一笑起来就停下。大概是昨天的活力挪到今天，哪有？昨天也很嗨啊！我每次直播没有不嗨过吧？各位，蛮强。真想送口罩，快点送我啊！快点送我。你不可以看吗？哦，吃一颗泡芙堵住我的嘴。好，来喽，第一题。快变成信仰了吗？我好怕你答不出来。可以，很棒，通过。怎么？你还好吗？你还好吗？要喝一口吗？昨天的限制期才讲的，好好笑。送分题，对，你看我对你多好。我呛到了，还好吗？好好笑。我来看一下，我真的呛到。来喽，第二题。我直接拉到后面。我知道这是邓紫棋的歌，嗯，他们也没有蛮好的猜的，可是我没有听过，正好他新，这是他新的歌，嗯，新歌吗？这算新歌吗？好像是，副歌，我不知道歌词，我有听过，怎么可能不知道歌词？哎呀哎呀，副歌好好听，好放弃，句号，哦，新，这是新的吗？好像是我都想我谁还好吗你你喝一口快点我再喝一口好再喝一口猜不出来要惩罚惩罚什么你们想要有什么惩罚你是每天一杯吗没有啦几乎偶尔要克制一下自己那就几乎别说话我认真问因为我要看我怎么去跟我一样那你每天一杯吗可是就几乎了、啊。天哪，我们两个真是哇，饮料同好。我看一下，什么歌好呢？嗯，猜杨丞琳的歌可以，我喜欢听他的歌。好啊，杨丞琳。你喜欢唱吗？嗯，喜欢。我也喜欢杨丞琳。杨丞琳。好。可是他的歌都很成熟。哦，雨爱。哇！谢谢。哇。哇。你还好吗？你还在咳？还好吗？超紧张，好想。血血，然后才红了，应该你知道那感觉。你很快耶！他的歌我几乎从小听到大，真的。天啊，这首歌是很熟。我要听副歌，青春是我的谁哦？我刚刚有。对，哎，你很厉害，你真的很厉害。他的歌，因为他的歌真的很好听。嗯。你都听过吗？对，都有听过。
众，观众。对，你很厉害，你真的很厉害。就是他跟我比较熟。嗯。这是同一首歌吗？不是。失忆的金鱼。好厉害。他们没有铁粉。好，喝一下水，我没有水。你知道我在那个，我跟你讲，这个好可怕，超级多血血，他的血血，然后卡在喉咙里面。然后你又试看，你吃一口，我吃一口，然后你讲话，然后就卡在喉咙里面，然后就很不舒服，你就很不舒服。我现在好了，嗯，可是你没有卡到吗？我没有卡到啊。可是我刚刚一边讲话一边，哦，唱什么歌？那我放我放歌。好可怕啊、哦！听哪一种？哪一些？你放 AKB 的歌好了。哎，不要好了。哎，随便啦。你觉得比较红的？为什么要陷害前辈？他想让我卡到。嗯。我放罗志祥的歌。哎、欸，算了，你很厉害。不要这样子。我刚没在听他讲话，突然听到想、嗯，不要这样子。baby baby baby。笑什么？你的手机剩16%、欸。咳咳咳，红点呢 ？OK。这么快？哎、欸，给他们猜。我来。我懂，我们。你怎么还在咳啊？好咳！好，不要吃了，不要吃了。怎么没有这样节目？你知道我在愚人节那天，然后跟小晴约出去，然后。我买了 Oreo， 在里面加芥末，然后给他吃。他怎样？他的反应超级冷淡，他这样哦，芥末，因为有些人喜欢吃芥末。嗯，他好像对芥末还好。谢雅真有说要充电，没有，那是因为用太凶，然后我在学校忘记充。玲玲是不是忘记要充电？对，在学校没有充。来了，你是对泡芙，不是那个迷人的危险。给他们猜啦！迷人的这首歌是他自己唱，不是他不是跟另外一个男生合唱吗？对，他可以欣赏的歌，对，他们的团师姐的歌，是吧？对，等一下哦，那我们来找其他的。我最迷人的最危险。看一下，我想想，啊，我那一首歌，我那一首歌，吓死我了！啊。还有，奇奇怪怪哎、欸！为什么你直播遇到这种事情？会啊，就默默的。来喽，猜喽，快点！你听过什么？说不定听过，可是我都不记歌名的。就跟我一样啊。嗯。来猜出来，第一个猜出来的有奖励。哦，有听过。高人生的。不知道吗？就说。好了，快点猜，各位。这明显哎。我也知道是男生唱，我听出来了，直接 pass。哎，有人猜出来了，谁？会发又韩阳，迷哥第一名，他第一名了，对，迷哥第一名，恭喜迷哥！还有什么？来，谢谢田中豆粒，我们心心相印。为什么会？我卡在这，我跟你讲，巧克力泡芙标准，才不是他的问题，不是还是不是没有问题，还是不是好不好？这是我们喉咙的问题吗？是你的问题。你看你刚刚有，就是不是那卡痰的问题，我平常都会讲哎、欸，我平常就会卡痰吗？我是，可是喝太多饮料是吗？我们是饮料中毒沉迷患者。卢卡来了，哎 ，Hello，Hello， 卢卡。他直接有来考试，真的。卢卡，
很认真。就是卢卡是一个，这也是雨林的真，不是好不好？所以他要什么？所以他想要什么？所以他想要什么？不知道哎、欸。尼哥 ，Hello， 尼哥，尼哥，你第一名想要做什么？我们要解图啊，就是跟要解图，然后粉丝要解图，截图时间。我要截图吗？好，截图，看截图，自己开始就好。因为性感呢，你性感起来了。然后性感，完全无法，完全无法。等一下，太突然了。Oh no no no！ 酝酿一下，酝酿一下。不要不要，太有灵气，不要这样子。无法，完全无法。天哪！就是我可以可爱，就是我是别人讲，问我讲他说什么可以可爱，可以性感，就是可爱就讲。我真的跳舞的时候才会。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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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放弃我放弃。你性感的起来吗？就是我可以性感，也可以可爱，自己讲自己讲。好哦。自己讲自己讲。自己讲，其实也没有啊，我还是可爱。哦，超轻！什么叫模仿高尔宣？怎么高尔宣？高尔，我没有，他是没有什么特质可以模仿。然后我最近因为 butterfly， 他说你一点都不性感，你只是谐星，你又怎么这样子欺负人家？他说的那个谐星是，他觉得说我在他内心占了一个很高的地位。所能说就是能被他说谢谢。他那首歌就是 Butterfly， 对，我也觉得我还是可爱风。那叫什么？哦，三人行。你有听过吗？他是不太对。哎、欸，你想做什么？手放放。哎、欸，你有听过吗？你有听过吗？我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好聽欸、不是，我只是讲个。我们播别首歌好吗？你不要这样子。今天的解释有进步，诗雅有教导有方。啊，我刚刚解释了什么？他说什么占了很大的地位？那个解释。想听，他们说想听，可是那我那首歌会怎样？不要这样子。好啦，好啦，就是、听前辈的话，听前辈的话。對對對嗯，乖。我现在才发现他是我听过的歌，真的。那你要播什么？你继续，我们继续玩游戏。玩什么游戏？哦，比手画脚。来，我有查好题目。来哦，我刚刚看到了。我知道。我当然不会再用同一个、啊。好，第一个字。第二个字，第三个字，第四个字，看得懂吗？是我猜吗？都可以，你有看懂吗？生日吗？没有没有，再一次再一次，这很难吗？第四个字，第四个字，第四个字。嗯，哎呀，猜出来了，那念圆吗？圆，嗨，狐假虎威，九牛二虎，不是，是九牛二虎，耶！怎么了？很难猜吗？怎么突然有点？牛为什么是这样？不然牛为什么？牛是这样吗？哎，对，牛，哎，牛这样好像也可以。九，哦，是九，我以为四哎，九。哦、oh, ，再一题，再一题，再一题。好，下一题。这什么东西？等一下。哦，好。嗯，四个字。嗯。第一个字。第二个字。第三个字。第四个字。好难哦。很难吗？哎、欸，一成猜出来了，很厉害。为什么猜得出来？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哇、哦，我完全
不行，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不行，我这我不行。成语游戏，成语游戏，快点。那你出题，你就按加。成语哦。里面没有成绩。好难哦。好。成语啦。哦。就跟你讲成语。啊。还是你要继续讲，好，那你举手话讲。高，你说有时候看到了没有啊？没有，不是高，不是高，再一次，总共几个字？这是地板，嗯，然后这是这，然后，这是地板，这是这，下雨，这样，没有，然后，我不行哎、欸，什么东西、啊？你那个，好。叫天降甘霖，他说这是地板，这样子，啊、哦欸，这样子，没有了，就结束了，没有了。等一下，我帮你。谢谢豆力王送的心心相印。那你直接按，往旁边就好。这不行，好，有一个好，五个字。四个字，背，手背，啥？手套？啥？他在看，他在看，有人看懂吗？好难哦！等一下，我们问看他，你比完了吗？就是第二只手，然后。
就还什么东西？看得到的看，四个字。什么东西啊？对。啊，没有人看得懂，没有人，有人看得懂吗？旋转木马。哎，你看得懂，这么厉害，为什么是旋转木马？很棒吧？怎么看不懂吗？人家一个人转圈就一个人。你看他们很聪明呢，是不是很棒？我很会比吧。啊，有人，啊来了，好，四个字，萌萌。他猜得出来吗？你猜得出来吗？你猜不出来。蜡笔小新。对啊。萌萌。蜡笔小新。偷偷作弊是怎样？浓眉大眼的，谢谢你哦。还好吧，蛮好猜的。那我们一起看题目。哦，来了，我之前也是，啊，你先比一下。加油加油 ，LOV。看懂吗？三个字。加油加油 ，LOV。没有人，没有人想要猜，是不是？他们觉得我们智障。哈哈哈哈 Hello， 有人猜错了。哦，对对拉的，我之前在学校拉的。真的？对，就是疯狂拉筋体能哇！天哪，那你筋应该很开吗？算了。下一题，换你比。那什么东西啊？这个好了。四个字。我现在的行为。我帮你。就忘了这些了，是你智商太低，还是我们太智障？好笑，怎么不看啊？你的手机怎么没在床边？再一次，是美先生？不是，有点像是美艳动人。可是很厉害耶！美丽之神阿丹也厉害。阿丹已经猜对好多题了。Hello， 阿翔。哦，你很棒哎，阿丹。算了，下一题。好，你给你交给你了。鸡要怎么讲吗？哎，你直接讲出来是什么意思？哦，忘记了。No， 哦，你是很不会玩游戏。怎么你找不到鸡想要？两个字，看懂吗？看懂吗？哇，有阿当超人，阿当很棒哎！他是谁啊？对，就是超人。阿当和阿当，嗨阿当，什么？你什么意思？阿当是谁啊？那玲玲是谁？玲玲，嗨，玲玲是谁？题目有点不太好玩。Hello。哈。他没有成语啊。对啊，怎么不是成语？26分。谢谢阿仁送的咖啡豆和樱花雨。谢谢古月羊奶送的掌声鼓励。嘿。好，抽起来。没事什么呢？有发生什么趣事吗？玲玲有跟哦，有。有吗？啊！为什么让你充电啊？有什么障碍呀、啊？他说什么障碍啊？不要生气啦！他为什么不在？他为什么没在充？没关系，应该。玲玲宣传一下发表会，什么发表会？发表会？什么发表会？待会的
哦，大家要去看哦。宣传完去看哦。然后去看哦。林林，请你宣传一下发表会，大家去看哦。什么意思啊？好好笑。我们发生什么趣事？对啊。发生什么趣事？我们发生趣事吗？没有啊，没有。就是在我们刚就开播前已经发生蛮多趣事，就蛮坑的。就是对，刚化妆品掉地上。对，然后乱叫乱笑，然后。乱叫乱笑，我们两个在一起就乱叫两乱笑，然后不知道。我们俩在一起有点疯狂。我觉得我们两个在一起有点，就是狗有点坑，就是对，到底干嘛的感觉？对。天哪！同年纪，差不多年纪要这样吗？是吗？可是是吧？可是我不知道，你们学校会吗？嗯。就你和朋友之同学相处之间会这么嗨？对啊，我平常就蛮疯的。在跟同学，嗯，就是只有开学第一天会装，好像很气质这样，就是这样，然后乖乖的，然后就是。那你同学会说 AKB 要这样子？不会。没有，他们平常不太会问，我也不会主动去讲，然后就第一天他要装乖乖的这样，然后第二天开始这样就。啊太反差了，其实就是玲玲比较成熟，哈，哈，没有啊，玲玲比较成，玲玲 有比较成熟吗？好像没有哎、欸啊，不好意思，并没有啊。你说个性的话，并没有啊，没有，比较调皮、啊。很难得的发现，昨天化妆品都要试啊，试啊，应该会等，一定会害。那玲到底在干嘛？不要学，哎、欸，你什么意思？试啊姐很好的，人好人，试啊姐，玲玲教一下玲玲如何当吻魔。拉近跟一起生的关系。不用，他不需要。什么意思？不是啊，就是顺其自然，就顺其自然，顺其自然，你知道吗？说不定我们之后会变得很好。说不定我们两个变得强，就是一找一公司，然后跟说两个都在干嘛？对啊，我们俩是锵锵组合这样，没有，说不定哦。有没有什么想要知道的？我知道吃这个都不咳嗽了。嗯，慢慢吃。废话。不要讲话。对啊，就不会呛到了。所以你看是你的问题，不是他的问题，好吗？那刚刚是因为我爱讲话，然后吃太快。嗯、对。现在慢慢吃，乖。Hello， 北人神推，谢谢朱里恩的果汁。七点半了。大家待会八点在要去看哦，凶什么啦？待会八点在我们 AKB48 TT 的官方账号有直播，然后是要破音，不好意思，大家去看哦，我们一起去看，去看哦，去看，我要回去买芭乐配，嗯，直播又是芭乐。好哦，很好吃，要去看啊！八点哦，大家。嗯，好，我要演面包。好，我手机要用的，对，我手机不哦，会跳掉，对不对？对。OK 啊，等一下。乐团有谁？乐团有佳丽、柏林、Mina。婷丽，小迪，婷丽，小迪，对，不好意思，当机，不要这样子。好搞笑，在哪里啊？这里。不记口，我记不住，没有。我从第几名耶？都可以啊，你平常都是从第几名耶？好。第15名是阿华，谢谢阿华。第14名是 TTP 好多组织，谢谢你。第13名是变成新鲜柠檬。第12名是傅伟，谢谢傅伟。第14名是金佑，谢谢金佑。然后第10干嘛呢？你讲话好凶，谢谢金佑。第10名是小姐，谢谢小姐，这样子。嗯，好。第9名是。膝盖帮，谢谢膝盖帮，要我也是可以的哦。第8名是九蛋，谢谢九蛋。是吗？哇，好笑哎！第7名是苦味羊奶，谢谢苦味羊奶，谢谢。第6名是一晨，谢谢一晨。第5名是尼哥，谢谢尼哥。
中豆力王，耶、yeah. ！第三名是加速，谢谢加速。Yeah. 第二名是草莓奖，谢谢草莓奖。Yeah. 第一名是单纯天真可爱王队，谢谢你。对，爱的鼓励，预备起。好嘿，啊，完蛋，我们两个没有默契。要去看几点啊？八点。嘿，刚刚有人讲账号是。是36544414，三六五四四一四，八点要去看，要去看什么？要去看啊！大家看哦，拜拜拜拜！哎，你们等一下，好突然，等一下，最后截图，最后截图，好，一